无论后世的人如何粉饰，如何美化，战场都是一个不择手段的地方。为了求得一场战役的胜利，漫长的历史中有无数以此为目的诞生的武器和战术。今天我们就来看看最能诠释战争无所不用其极之本质的武器，那些冷兵器时代的生化武器。生化武器这个词听起来像是近代才出现的东西，其实人类使用它们的历史意外的远比使用热兵器的历史来得久远。在战争中，只要是能置人于死地的东西，就必然会被人利用起来去对付敌人，而其中利用率最高的莫过于各种毒药。一个让很多人以为过去的毒药个个都是见血封喉的神器，然而实际情况并非这样。真这么觉得，那只能说你太高估古人的技术水平了。古人获得生物毒药的途径主要有两种，第一种就是从动物和植物身上取得，例如古代中国不少地方，人们习惯于提取乌头，根据记载，将这种毒药制成的药膏涂抹到箭头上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夹竹桃、马蹄花、毒番石榴、一枝松等，都被有条件的人拿来作为制成箭毒。除了这些植物外，比较出名的从动物身上提取的有美洲的箭毒蛙。顾名思义，当地的原住民人用其毒素制作箭毒，但是这些生物毒素都存在缺陷。首先就是取得问题，这些毒物的分布都有明显的地域性，很多有毒生物植物都生长在靠近赤道的雨林中，基本是和人类频繁征战的地区反向分布，因此能否取得本身就是很随缘的事情。再加上当时的保鲜技术和提取效率，既不能保证新鲜，也很难大量生产，这可怎么办呢？这时候就轮到比较下饭的第二种毒物来源了。无法从野外获得毒物的情况下，那就只好由发起战争的人类来自产自销了。没错，这才是古代大部分时候军队的主要毒物来源，就是每个人每天都要定量造一点出来的金针儿。这金针儿在当时可是个好东西，不光攻城野战需要用到它，守城时更是神器。把烧开的金针儿倒在想翻越城墙的攻城部队身上，火焰伤害附带精神攻击，而且谁上战场能保证毫发无损？但凡身上有点伤口，最后这些污物也会让人伤口感染。在当时的医疗条件下，这一套组合拳下去，不死也残。而且这东西性价比最高的地方在于，它除了会臭翻友军以外，完全不用担心储存问题，不如说像酿酒一样，越陈越香。不过金针最好的载体还得数弓箭。弓箭在古代的打击距离、打击范围、打击强度其实远远高于其他兵器。后来驰骋欧亚大杀四方的蒙古骑兵，一大优势就是强大的骑射。弓箭作为一种远距离高效杀敌武器，在保证自身安全的前提下，加大弓箭的杀伤力度，就更是军事行家不懈追求的目的了。而金针其实就是最好的选择，比劳神子火箭要有效率得多。弓箭手先把箭头在金针里蘸一下，然后射向敌军。箭头只要射中了敌人，哪怕只是擦破了皮儿，在当时的卫生条件下引起的感染都有可能要人命。更何况当时也没什么消炎药或者消毒措施，伤口感染非死即残，大大提高了中箭敌军的伤亡率。易得物美价廉，制作简单，安全方便，重要的是可以大规模杀灭敌军。所以在古代，无论是亚洲还是欧洲，只要是战争频繁爆发的地方，它都是真正的大规模杀伤性生化武器。但比这还变态还丧心病狂的战术也不是没有。可能是受了金针思路的启发，于是开始有人把铸金罐剩下的头颅，还有战场上的尸体当成投石机的炮弹抛入敌阵。这种做法经常用在攻城战中，在造成精神伤害、引起恐慌的同时，来不及处理的尸体在腐败后还会为城内带来瘟疫。常言道，大灾之后必有大疫，因为发生灾害后，往往都伴随着大量人口动物的死亡。而这些尸体如果无人掩埋和处理，任其暴尸野外，最终必然会腐烂变质，并向周围传播瘟疫。所以在发生大灾之后，除了赈济灾民以外，对灾区进行卫生防疫工作也是重点。而这在战争中有时便会被人反其道而行之，以降低敌军的战斗力。据说蒙古西征时，在进攻克里米亚的城市卡法时就用过类似的手法。甚至还有人说，这场攻城战最后导致了欧洲黑死病的爆发。
不过这就是单纯的人为臆测了，没有任何史料记载作为作证。但用投石机抛尸本身也成了一个标志性元素，例如战锤和魔兽世界之类的奇幻作品里，那些古道瘟疫的疯狂科学家往往都会选择投石机作为散布方式，也算是这种作战方式留下的印记。一些特殊情况下，就算人什么都不做，有时候也会成为活体生化武器。因为对于一些相对封闭的地区来说，被文明社会免疫的传染病对于他们就是致命的猛毒。公元1492年，哥伦布同志登上了美洲大陆。随着他的到来，一批又一批的殖民者踏上了美洲大陆。这些殖民者带来了战争，还给印第安人带来了巨大的灾难：天花、麻疹、疟疾、鼠疫，这些欧洲常见病到了北美以后大批繁殖，而印第安人对此毫无免疫力，很多部落被传染后死得一个不剩。1519年，科尔特斯船长带着300多名西班牙殖民者来到南美洲。他们带来的天花病毒不光在短时期内导致辉煌的阿兹特克人灭亡，还在不到10年的时间里，让整个南美洲人口减少了75%。实际上，假如你一个现代人真的有幸穿越到久远的过去，那可能不会有什么古装美女帅哥等你。现代人身上所携带的病毒可比18世纪的人类所携带的病毒更多，基本相当于纳垢本尊降临，只是你对大多数都拥有了免疫能力。而在你摧枯拉朽的传染病之下，那些根本没接触过这些病毒的古人就显得脆弱如婴儿。就算在技术落后的冷兵器时代，生化武器都能拥有如此大的威力。再加上二战中轴心国的各种实践，也不难理解为何现代社会对这些丧心病狂的武器如此抗拒了。揭开历史面纱，探寻神秘冷兵器。本期的分享到了这里就结束了。喜欢冷兵器的朋友可以点个关注，下期和您分享更精彩的内容。我们下期内容再见。